这会儿别一冬天了啊！今天决定带他们下楼溜达溜达。这第一组呢，我最担心的就是甜妹儿，特意给她准备了个箱子，结果一出去呢，妈呀，大可不必，她完全不怕。相反，李大鬼和老四呢，那怂的，回来，害怕呀害怕呀，回家不待了，走上楼。回来喽！妈呀，一天跟那 NPC 似的，动不动就给我派任务。快起来吧，那才一爪子，地都整胶粘呢。咱家10多只猫，那地每天都没个臭。这个时候你不有个好家伙事能给你累死。咱家用的就是这个戴森 V10 Nautic 洗涤吸尘器，像这地上黏黏糊糊的奶，你用这洗涤滚筒一推就干净了。我们家使用频率最高的就是这个纤巧软绒滚筒吸头，轻巧不说，吸力贼大，看着的看不着的都能吸干净。猫爬架和床上的毛最难收拾啊。用这个防缠绕电动床褥吸头就省事多了。旮旯胡同呢用这个专门清缝的啊，这个看着不大，可好用了。一大会儿功夫又来一觉，走啊下楼啊，烂姐烂地儿啊。等会儿，走电梯，哎，走电梯，快点儿。